亡羊补牢，未为晚也。中国组建稀土巨无霸，美国为何要感到恐惧？观众朋友、网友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田少。众所周知，中国是全球最主要的稀土矿产国和稀土产品出口国。但是，这并不意味着中国人利用稀土资源给自己创造了多么高额的利润。虽然中国掌握着稀土加工的主要专利技术和产业链，但目前的稀土价格并没有完全体现出其价值。尽管如此，稀土问题仍然是西方炒作中国威胁论的工具之一，并且呢，他们一直在加紧发展自己的稀土产业。《华尔街日报》发出了一则让美国人感到恐惧的消息，他们说，中国已经批准成立了世界上最大的稀土公司之一，此举旨在保持其在这种战略金属全球供应链中的主导位置。报道引述消息人士的话说，新公司将被命名为中国稀土集团，最快将于2021年12月底在湘西省成立。该处呢是中国主要的稀土产业基地。新组建的实体将通过合并几家国有企业的稀土资产而成立。这些企业包括中国五矿集团公司、中国铝业股份有限公司和赣州稀土集团有限公司。据一位知情人士称，合并后的集团旨在进一步加强中国对稀土的定价权，避免中国公司之间发生内讧，并利用这种影响力与西方的某些公司进行博弈。江西赣州呢，素有稀土王国和世界巫都的称号，全球每年70%的重稀土、60%的黑物都产自这里，并且呢，已经形成了从地质勘探、矿山采选、冶炼加工、产品应用到检测检验、研发设计的完整产业链，无风不起浪。看起来中国稀土集团成立是指日可待了。那么中国为什么要成立这个集团呢？未来它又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？首先，通过资源整合，避免中国企业之间的内讧。专业化的整合是从根本上减少重复投资和重复建设，以及避免同质化竞争的有效手段，对于提高产业集中度和企业核心竞争力具有重要的里程碑意义。过去粗放式的发展，中国的稀土产品卖不上好价钱，主要原因就是国内企业之间的内斗，把污染留给了自己，却没有获得相应的收益，这是非常可悲的。其次，应对西方国家在稀土领域所发起的挑战，稳固中国在稀土产业领域的技术优势，是成立该集团的目的之一。现在的情况与几年前不一样了。中国虽然还是世界上最大的稀土矿出口国，但是比例呢已经在快速下降。而目前最大的优势反而是中国在稀土加工领域的技术优势。澳大利亚、美国、加拿大等国近几年呢也在积极的开发稀土矿，并且呢还在发展深加工的技术。日本和德国本身就有比较强大的稀土加工能力，这些呢都对中国的企业形成了挑战。最后，提升行业定价权和控制力，对于保护我们国家的资源，以实现国家利益最大化，都有着战略意义。中国整合稀土企业，并不是与西方打贸易战、限制出口，而是要获得市场定价权。中国已经在稀土领域吃亏了几十年，我们现在有条件利用自己的技术优势，获得更高额的附加值回报了。稀土在未来可能是比石油还重要的资源。中国政府这次下定决心来整合相关企业，就是要掌控稀土市场的主动权。稀土的未来不仅代表着中国资源，更是代表中国先进技术的一个明天，这才能让中国在稀土产业呢立于不败之地。美国过去呢也曾经是一个稀土产业大国，但是后来由于它得到稀土的代价非常低，因此它基本上把自己的稀土产业废掉了。那么现在它再回头去发展稀土产业，
发现有很多方面他干不了，即使把稀土开采出来了，他也炼不了，也精加工不了，而且他即使是搞出这些稀土产品，恐怕也难以获得市场的认证。美国新开发的稀土矿，完全靠政府补贴，并非是长久之计。如果它不能够根本的解决问题，那么长此以往，最终它还会以惨败收场。好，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